谢谢天地，随人愿，一束风去迎头。
将士兵身服日火，马超英勇，若不是众将奋勇相救，老夫险遭不测。Thank you.
他寻旨，今闻曹操命许晃之令二人难渡河西，且莫归路。倘有疏虑，汝之难言乎？既然曹兵前后未攻，但一迟而已，乃令本部人马轮流防守，况无祸矣。好，速速准备去吧，侄儿遵命。Thank you.
与令尊大人同去小莲，常以叔父相称，又与太少兄一殿为臣，真可谓两代事宜共为同志啊之好。成功杨老夫戎马半身，历尽沧桑，今与故友相见，他日必成一段佳话，愿你我共享太平，永享安康。太守兄从头告辞
交一战，拿此望风而逃。哼，此乃奸子且大也。啊，叔父，实才中途闻报，曹操请叔父阵前搭话，不知所言何事，只需同朝请示。哦，安何不言军师风，曹操不应我遣之，那曹操又差人前来下事，叔父因何慢我？是先是提起，我倒忘怀了。元师在此，策开为官，先知请得看，待我看得来。我
计也罢，俺且回看二世怎生情魔。
好。马超一难受，你去设计前去。日公皇城将人马随后就到，请